大家好，今天呢，我想利用咱们这个摄影交流时间呢，和大伙儿来分享一下如何使用 PS 啊，处理这个环境影像当中这个面部当中所产生的光斑啊。首先咱们打开一张照片啊，来看一下。那么这张照片呢，这个主体人物啊，面部大部分是在暗影下啊，只有少量的这个较亮的这一部分这个光线呢啊，这个在面部当中体现，这样的话呢就形成了面部当中这个反差比较大啊，亮的偏亮啊，暗的较暗啊。而且这张照片咱们放大看一下啊，高光的这部分细节啊都有一些缺失了啊。那么如何来缩小这个主体人物当中这个面部啊，它所产生的这种高反差啊，举个例子哈，如果说这个人物面部当中所这个产生的这个光亮这个光比啊是10的话啊，能够差10档的话，那么咱们如何使用咱们所掌握的这个技法，能让它的这个光比缩小到3到4档，或者是2到3档？啊，这样的话，画面当中这些高亮部分只会营造出了一种什么一些光影效果，而不是光斑的效果。啊，好了，既然咱们已经有了这么一个目标啊，咱们就要想尽一切办法，把它面部当中啊所产生光斑的这部分的高亮区域啊，让它的亮度往下压一些，压个3档到几档哈。这样的话呢，使它的这个亮度与这个面部当中的较暗部分的光比缩小到3到4档，或者是最好到2到3档为最好啊。好了，既然咱们目标已经确定了，那么咱们首先咱复制一个图层啊，然后用什么方法呢？在这个画面当中，咱们主要处理的主攻目标就是主体人物的面部的曝光程度啊。好了，那么在这个照片当中哈、啊，这个主体人物面部高光这部分是一个占有较小面积的啊。那么这是咱们最先要处理的这部分，因为它面积小嘛，处理起来比较方便啊。用什么方法呢？因为在这个画面当中，高光这部分啊，咱们面积较小，咱们就要想办法把它这个高光部分这个区域啊给它提取出来啊。用什么方法呢？有2种方法啊，以前我都说过，一种是可以通过通道啊来进行选取高光，还有一种方法是可以通过这个图像命令当中的计算啊，用这个高光的这个选取它高光的那个区域啊。好了，那么今天呢，咱们先介绍一个稍微简单一点的啊，这通道。咱们通过通道啊，这个面板在这个它的右下方啊，它有一个选取高光的这么一个符号啊，就是一个圆圈带有麻一线形成这么一个符号啊，点击它，大伙儿可以看一下，这个时候画面当中所有的高光啊都被选取出来了啊。那么咱们返回到 RGB 啊，再次返回到这个图层面板，在这个图层面板下，按照 Ctrl 加勾，把高光区域的内容啊给它选取出来。Ctrl 加接，好，这个时候高光部分的区域的那个内容啊就被咱们拷贝出来了。这个时候咱们要针对这个高光区域啊做一个混合运算，什么方法呢？正片叠底啊，因为正片叠底啊，它可以对画面当中的高光部分做一个压暗的处理啊。好了，选择正片叠底，大伙儿可以看一下画面当中啊高亮部分的这个细节就回来很多了哈。如果咱们觉得这个光比压缩的还不够，咱们还可以对这个拷贝图层啊做一个复制，按住鼠标左键把它选择到新建图层这个符号上啊，这样画面当中这个高亮部分和暗部的这个亮度的反差啊就越来越小了啊。好了，那么做到这步之后，咱们先做一个概念图层
然后再次对他做一个高光的选取啊，选择通道命令，在这里头点击这个这个就是虚线带麻线的符号啊，这样的话画面当中高亮部分就是越来越小了哈，现在面积越来越小了。好了，然后咱们返回到图层调整面板，然后对它的这个选区做一个反向。那么高光的反向是不是就是暗影呢？就是它包含着画面当中的这个面部，就是主体人物的面部的这个区域了哈。好了，在命令的这个菜单下选择这个反选啊，或者是按照 Shift 加 Ctrl 加 I 啊反选，这个时候这个计算机就给咱们画面当中所有的暗部区域啊做了一个选择。好了，这个时候咱们就可以 Ctrl 加勾啊，对暗部区域做一个选取，然后咱们再次通过啊这个混合这个混合图就是命令哈，咱们把它做一个绿色的处理啊，绿色的混合运算。这样的话，因为绿色对这个画面当中较暗或者是偏暗的部分啊，会有一个提亮的这个功能。好，选择绿色，这时候画面当中啊较暗的部分就被提亮了。好了，如果咱们觉得这个画面当中较暗的部分你还这个提的亮度不够，咱们可以对这个拷贝图层再做一个复制啊。这个时候啊，大伙儿可以看一下画面当中啊偏亮的部分和这个偏暗的部分，它的这个反差是不是越来越小了，越来越接近了。好，这个就是咱们所要达到的这么一个目的啊。那么接下来咱们就要对这个最上面这个图层啊给它添加一个反向蒙版啊，把它背景那个提亮那部分给它压回来。好，按照 Alt 点击这个图层蒙版的符号啊，这个画面呢叫这个背景处的这个亮度啊又被咱们压了还原了，实际上就是哈。这个时候咱们可以选择前景色为白色，选择画笔工具啊，然后调整好画笔大小，咱们就可以对画面当中啊较暗的部分做一个查图的处理啊。这样的话呢就会拉近啊与高光部分的这个亮度的这个级别啊，使它的光比啊就越来越小了啊，这是咱们所想要达到的这个目的啊。所以这个在查图的过程当中呢可以注意一下，就是高光的部分尽量不要去碰啊，因为你要是再去查高光这个区域这块，它就会把原来咱们压暗的那部分的那个工作啊就相当于白做了啊。所以这个在处理的时候大伙儿一定要注意啊，避免躲开这个高光的这个这部分啊，不要让它再提亮了，只是提亮这个暗部这块啊，这是咱们想要的这个区域啊，让它的这个暗部的这个亮度细节啊还原的更多一些，同时呢也要缩小啊它与高光区域那部分的这个亮度级别啊。这个时候就是慢慢进行查就可以了。查到什么程度呢？查到它这个头发这种属于这个画面当中最暗的一部分了哈，让它的暗部细节能显露出来啊，这个时候这个就达到咱们这个所要求的那个效果了哈。好，那么处理到这儿之后啊，咱们觉得这个亮度啊还不够啊，咱们可以把它这个再复制一个图层啊，这样画面呢又提亮了一部分啊，这个时候你还可以对它的这个画面啊再做一个对暗部的这个提亮处理啊，不要这个鼻尖这地方稍微再提亮一些啊，因为这个方才咱们在查图的过程当中啊，这地方属于被遗漏的了啊，所以这地方要给它稍微再强调一下啊，让它这个暗部啊
与亮部之间的这个反差越来越小。这个时候大伙可以看一下，它高亮的部分在这个人的面部当中只是一个光影了，光影效果并不是光斑了啊。好，那么这个提到这种效果啊，咱们觉得还是有些不够啊，那么怎么办呢？咱们先给它做一个盖印啊，把这个盖印图层啊放到最上面。好了，然后针对这个最上面这个图层啊，咱们再添加一个曲线调整层啊，选择曲线调整层啊，我在这个暗部这地方做一个取样点啊，然后我给它做一个提亮处理啊，提亮到什么程度呢？提亮到咱们觉得它这个暗部的这个亮度啊，和它高亮这部分这个基本接近了啊。那么咱们再对这个蒙版呢做一个反向 ，Ctrl 加 I， 好，然后前景色仍然为白色，选择画笔工具啊。这个时候咱们继续对它的暗部啊做一个插图，这样的话，这个画面当中的这个暗部和这个较亮的部分的这个光比值是越来越小了啊。这时候的高光部分啊，只是画面当中的一个光影效果，而不是光斑的那种效果了啊。好，在查的时候就注点意，然后时不时的要放大看一下高光部分。要是查出去的话啊，咱们还可以把前景色转换为黑色啊，把这个地方再查回来点啊，让它的这个高亮部分的细节啊给它还原回来。好，这部分这个鼻尖这部分哈，咱们还要把它做一个提亮处理。好，先做一个盖印，用什么方法呢？在这个图层5上添加一个空白图层啊，用这个画笔工具啊调整好画笔大小，把它放大啊，然后在这个画面当中啊，就是这个要处理的这部分区域的外面啊，做一个选区，按照 Alt 键在这儿点击鼠标的左键啊，做一个取样，然后咱们在这儿做一个插图就可以了啊，让它的这个角这个鼻尖角暗的这部分呢做一个提亮处理啊，让它和这个周围的皮肤有一个过渡啊，这样的话这个画面就显得自然了很多啊。好啊，这个处理的时候要是经常的去按住鼠标的这个左键啊，按住 Alt 键同时取样啊，这样的话这个皮肤的这个过渡啊就自然了啊。好了，然后大伙可以看一下高亮部分啊，虽然偏亮一些，但是仍然有它的这个细节啊，这就达到咱们的目的了啊。好了，然后这个地方它有一个明显的边界啊，这个地方咱们要做一个过渡的处理啊。你选取高光这部分也行，选取暗部这部分也可以哈、啊。你让它这个皮肤稍微接近的那个地方做一个取样，然后咱们在这儿做一个涂抹啊，让它这个地方不要产生明显的边界啊，只是有一个过渡啊，这样的话这个画面就自然了啊，要否则的话这地方有一个边界就显得像是一种调整的痕迹啊，这是咱们不想要的。好了，然后这个皮肤这个有些地方啊，这个需要暗影的那部分需要做处理的话，就时不时在这儿做一个取样啊，让它这地方的皮肤的受光的这个过渡啊越来越自然啊，不要那个产生那种明显的那个明暗的反差啊，这样的话这个皮肤就会产生那种这个褶皱的现象啊。好，然后这一点点的来处理，这地方不能着急啊，你要着急的话它就会产生新的调整痕迹，会给你增加更多的那个调整工作量啊。好，那么做到这儿之后，咱们就可以通过这个污点修复工具啊，
把它这个面部当中的这个较明显的这个这个污点呢做一个处理啊。好。处理的时候也是要注点意，这个尽可能的这个画笔的大小啊，不要太超出这个你要处理的这个部分的这个太大啊，如果太大的话它会产生新的调整痕迹啊。好了，那么做到这儿之后啊，咱们先对它做一个盖印的处理啊，就做这之前咱们首先要把这部分的皮肤还要过度的滋染一些啊，这地方还是有点瑕疵，咱们稍微把调整好画笔大小，然后在它这个皮肤周围啊做一个取样啊，让它这个地方呢尽可能的啊这个过度自然一些啊，不要产生明显的那个明暗的反差啊，这样的话会使得画面呢看瞅起来就是很脏啊，就不也而且过度的皮肤的这个颜色和亮度啊过度的也不自然啊，所以这个地方要大伙儿要注点意啊，这个地方勤取样啊，时不时的把这个 Alt 键和这个鼠标左键配合着使用啊，让它这个画面呢尽可能的这个不要出现明显的明暗反差，或者是这个就是饱和较高和低饱和的这个状态啊，让它这个过度的尽可能的自然。好，大伙儿可以看一下，这是处理前啊，处理后，放大看一眼啊，处理前啊，这画面当中还有一些瑕疵啊，包括光影上的一些瑕疵。那么处理后啊，整个画面的皮肤啊，这个更加平整了，而且过渡也很自然。好了，那么处理到这儿之后啊，咱们再做一个盖印啊，做盖印做什么呢？咱们把它返到这个 A2 下啊，做一个调色的处理。好，选择滤镜命令啊，把它调入到这个 A2 下啊。进入 A2 之后啊，现在总体看，按脂肪图的这个显示情况来看的哈，这个曝光基本上就差不多了哈，稍稍提高点这个白色啊，因为这个在白色的这个区域当中哈，现在像素还多多少少有一些缺失，咱们就提点白色就可以了啊，把它提看着点调。好，那么这时候这个画面当中哈，这个大伙可以看一下主体人物的这个面部皮肤的亮度啊，它的反差就越来越小了啊，高光的部分和原有暗部的那个光比啊，几乎很接近了，几乎就也就差个一档半档的了不得了啊！这时候，面部当中所产生的那种光斑的那种效果啊，就削弱了啊，而显示出来的是一种光影效果，而不是光斑效果了哈、啊。好了，然后呢，这个时候咱们再把这个暗影那部分呢，稍微再提一点点啊，让它的暗部的细节再稍微显露出来点，让它。这个头发丝啊这个让它的这个细节更显得更多一些。好了，然后做到这儿之后，咱们在这个细节上啊再做一个降噪的处理啊，选择细节调整面板啊，在这里头这个调整好这个减少杂色啊，让它往右拽一点啊，尽可能稍微小一点，一般就是在20-30之间啊。这个时候咱们可以把它放大来看一眼啊。这个皮肤较暗的部分呢，还有一些这个噪点啊。这个咱们要给它再继续向右就提拉一点。好，提到这儿之后，24%差不多少啊。咱们再把这个杂色深度啊，再给它降低一点啊，给它拉到最大。大伙儿可以看一下，这个时候这个画面当中啊，暗部的这种这个噪点以及色斑啊，就去除掉了哈、啊。原有是这样的，大伙儿可以看一下，这画面当中还有一些红色的噪点啊，这是咱们不想要的。那么咱们把它这个
杂色深度啊，给它全开之后，大伙可以看，这时候它这个暗部的这个色斑啊，就被去消掉了。那么同时呢，咱们在减少杂色的这个过程当中啊，画面会有一点这个细节的这个损失啊，这个不怕，咱们还到最后咱们可以对它做一个锐化的处理啊，咱们先做到这儿，然后呢再对它做一个调色的处理，选择这个混合器的调整面板啊，在这里头对画面当中啊咱们想要强调的这部分的颜色啊做一个饱和的处理啊，你比如说它这个主体人物的这个羽绒服的颜色啊，咱们就可以对它做一个稍微提点饱和啊，让它的这个，因为它是属于冷色系哈、啊，和面部形成一个冷暖反差啊，同时也和环境形成了一个冷暖的反差，这个时候咱们就把它这个冷色调啊稍微强调一下，好了，然后呢，接下来。咱们要对它做一个分离色调的处理啊，让它这个形成这个冷暖的反差更加强烈一些，选择分离色调啊，在这个里面呢咱们这个高光啊我给它再稍微加点暖色啊，让它再偏暖一些啊，然后同时呢冷色调的这部分就是暗影这部分加点冷色调，让它那个环境啊这个增加这点冷色调，使它形成一个冷暖的对比啊。好了，那么做到这儿，咱们把它再做一个校准啊，颜色的校准。好，稍加一点点，让它这个皮肤这个红色更加通透一些。好了，然后回过来，咱们再对它的这个面部的这个红色呀，稍微再减弱一点，把它的饱和度啊，橙红色这部分稍微减弱一点。好，然后在它的亮度再稍微提亮点。好，这样的话呢，这个皮肤显得是更加那个有血色啊，同时还有一些偏这个白嫩一些哈、啊。好了，按确定键返回到这个Photoshop。进入 Photoshop 之后呢，咱们要给它再添加一个蒙版啊。为什么要添加蒙版呢？因为咱们在这个 ACR 当中啊，对它做调色过程当中，有些颜色啊会产生一些变化。你比如说帽子上的这些冷色调啊，咱们要让它稍微再弱一些。如果是在这个 ACR 下对它这个帽子当中的一个青色做调整的话，那么咱们这个衣服的颜色就白做了啊。好了，那么这时候咱们就可以给它添加一个白色蒙版，前景色为黑色啊，然后选择画笔工具，这时候咱们就可以把它调整好画笔大小啊，让它的这个画笔啊把它这个偏冷的这部分啊，给它稍微查回来点啊。好，嗯，让它尽可能的这个颜色啊，这个尽可能偏弱一些啊。那么它在，因为帽子本身是有褶皱的啊，它有受光面，也有这个。背光面啊，它背光面是在暗影下啊，产生这种冷色调也是很正常的哈、啊。只不过在这里头，我们只是想让它再偏弱一些，不要显得饱和太强啊。这样的话呢，会去抢这个主体啊。好了，那么再把它稍微偏大一点啊，让它这个暖色调稍微再。偏弱一些就可以了。好，那么做到这儿之后啊，咱们就可以对它再做一个盖印处理。那么做完盖印之后啊，咱们要对它的这个主体人物啊简单地做一个修饰啊，用什么方法呢？选择滤镜命令啊，找到这个液化啊，咱们对它做一个液化的处理啊。首先，咱们对它的这个袖子啊。
让他稍微往回缩一点啊，给他稍微收身啊，因为这个这羽绒服啊，它是有时候它膨胀太多了哈，它会显得有一些臃肿啊，咱们可以对他这个人物这块啊，这个头发做一个简单的修饰啊。好，让他这个人物这个面部这块啊这个特别是额骨这块啊，有一个偏45度的这么一个角度啊。在处理的时候就是不要力度太大啊，这地方稍微往前探一点啊，让它这个整体更加圆润一些啊。好，这地方也是稍微让它显得圆润一些。然后这个这侧也给他稍微做一个收身啊，让他这个衣服啊这个凸凹不平的地方稍微做一个平整的处理啊，让他不要显得那么多褶皱啊，稍微平顺一些啊。这个处理的时候就是根据你个人的那个所要想达到的那个目的啊，来做一个瘦身就行了。好了，那么做到这儿之后，咱们就可以啊，给他返回到这个Photoshop 啊，那大伙儿再观察一下，这是调整前啊，调整后，好了，画面呢这个整体这个结构啊，做了一个简单的调整。好了，那么做到这儿之后啊，咱们就可以对它做一个简单的磨皮处理啊，这个在这里头呢。咱们也不强调用什么方法啊，如果你有更好的方法，在这里你是做这个双曲线呢，还是中性灰啊等等啊，根据你自己的需要啊，在这里头我只是讲这个过程啊，做到这步咱们就可以做一个磨皮的处理就行了哈。在这里我选择一个最简单的方法啊，就是选择一个磨皮插件啊，然后对它做一个磨皮的处理。这个对他皮肤整个这个做一个取样啊，好了，然后这样的话整个画面做了个磨皮的处理啊。好了，由于咱们做了磨皮的处理啊，画面当中啊这有些细节啊，这个就受到了一些削弱啊，这个时候咱们还可以在这个新建这个图层后面添加一个蒙版啊，然后调整好画笔大小，前景色为黑色啊，咱们把这个不想进行这个磨皮的那部分啊给它查回来啊，这个这样的话这个细节呢就显得更加这个清晰了哈。你看比如说这个唇纹啊这部分咱们都可以做一个插图啊，鼻子个别的发丝哈，咱们就稍微带两笔。好，那么做到这儿之后啊，画面当中咱们再看一下哈，就即使他做了一些磨皮，但是他的皮肤当中的一些细节还在啊，这是咱们所希望达到的哈。好了，然后这个时候咱们还可以对他做一个光影的处理啊，那么用什么方法呢？首先咱们先把它做一个合并啊，在合并图层上面咱们建立一个中性灰的图层啊，选择柔光在这里头啊做一个中性灰50%。好了，然后前景色啊需要提亮的部分咱们前景色为白色，需要这个加深的部分咱们就可以用黑色啊，就实际上就是加深减淡的这么一个过程啊。好了，调整好画笔大小，咱们把这个画面当中啊受光面的那部分咱们这做一个强调啊，高光这部分容易溢出的这部分就不要去查它了哈、
就是这个有光影的这部分咱们再给它稍微做一个强调啊，然后较暗的部分啊，咱们可以通过 X 键啊转换一下画笔这个前景色啊，这样的话这个画面当中明暗就形成了一个立体的效果啊。好，然后这个画面当中啊需要减暗的啊，咱们就给它带两笔啊，让它形成一个明暗的反差，这样的话画面当中哈、这个立体的效果啊就会产生。好，这个地方由于受光的地方稍微带两笔啊。好，那么这个看一下啊，调整前调整后啊，这个立体感啊就产生的更多了哈、啊、好了，这个现在看呢，这个脸颊处这地方还稍微要做一个液化的处理啊，咱们先做一个干印啊，干印过后呢，咱们对这个脸颊处啊，这个稍微有塌陷的这部分呢做一个拉伸处理啊，选择滤镜命令找到液化啊，让它这个皮肤啊更加平顺一些啊，好，稍微做一个拉伸的处理啊，不要这个强度不要太大，太大它就会使你这个画这个主体人物的这个整个脸颊呀、啊、这个轮廓就会产生那种凸凹不平的那个效果，那就不好看了哈、啊、好，让它稍微好，这样的话整个脸颊轮廓啊这个得到了一个修饰。好了，按确定键再返回来啊，然后咱们再观察一下调整前调整后啊，画面这个主体这块啊就更加显得漂亮了哈、啊、好了，那么做到这儿之后呢，咱们要给它做一个视角的加一个暗影的处理啊，使得它这个主体的就是胚体这块啊就削弱一些，让主体呢更加突出，同时呢咱们要给它加一个背景要加一个模糊的处理啊，这样的话使得它和主体之间形成一个实和虚的那个对比啊，这就是主体就更加突出啊。在这里用什么方法呢，可以用这个尼克这个滤镜啊，咱们选择这个第二个啊，在这里头啊，咱们用尼克滤镜啊，给它加一个黑，这个四边这个加个黑边啊，用什么方法呢？在这里头找到一个暗角啊，镜头暗角，好，选择它，这时候它会产生视角，产生一个较暗的这个效果啊，大伙可以看一下，这是让你这个暗角大小啊，调整的暗角大小，实际上就是在这里调整数量，也不要让它的这个太多啊。那么同时呢，这个它的这个范围啊，范围大小也让它过度的自然一些，稍稍有点暗角就可以了。好，让它有个较这个明显的这个暗角效果就可以了哈。好。这样的话使得读者啊这个眼睛抓看到画面之后直接能看到这个最亮最突出的这部分啊，这时候这个主体就更加突出了。好了，这个时候咱们还可以对它做一个淡对比度的这个滤镜啊，就是在这里的添加一个滤镜，选择淡对比啊，在这个里头咱们可以对它做一个高动态反差，就是相当于 HDR 的那个光的效果哈，在这里可以对它做一个动态对比度来调一下，让它这个画面啊使得这个主体和胚体之间的反差增加一些啊，然后呢咱们还可以再对它做一个稍微
接近于这个虚化效果的那种处理啊，咱们在这里头再找一个滤镜啊，选择这个魅力光晕啊，在这里添加一个魅力光晕啊，然后这大伙儿可以看一下，这时候它的背景和主体之间啊，就形成了一种明和暗的这个虚和实的反差啊。好了，然后这个光晕大小可以通过咱们自己的这个调整啊，来选择一个你自己认为较为合适的那个效果就可以了。好了，然后色彩饱和度啊就不要动了。好了，然后做到这儿就按确定键啊，这时候这个它就会给你做一个计算处理啊。然后在这里头呢，如果你计算机有足够的这个空间啊，它处理就非常快。当前呢，我这个计算机可能是稍微慢一些啊，这个不要着急。好了，说到这儿，大伙可以看一下，调整前，调整后，画面呢，这个主体啊，有一种那个晕影在这里头，同时使得背景啊，有一种这个虚和实和主体之间相比，有一个虚和实的这个对比和反差啊，这时候使得主体更加突出了。好了，那么做到这儿之后啊，咱们先对它做一个概印。然后针对概印图层啊，咱们要对它做一个绿化啊，你输出前要做一个绿化处理。为什么要做绿化处理呢？因为前面咱们做了若干个调整啊，包括这个添加了一些晕影这个滤镜，以及这个同时呢，在对它这个做降噪等等这些动作、啊，都会对画面的主体的锐度啊，也就是咱们所说的清晰度，造成一定的伤害。这个时候咱们可以对它做一个绿化处理啊，选择混合模式下的这个线性光啊，然后在滤镜命令下啊，找到高反差保留啊，这个时候咱们就可以看着画面啊，有的放矢的去来调整这个画面这个半径的像素啊。好，只要不产在这个主体周围不产生这个白色的亮边儿啊，那么就可以了。好，咱们再往下说一点。好，选择到两个像素吧，啊，接近两个像素也可以哈，按确定键。好了，咱们给它放大做一个比较哈，调整前啊有些偏虚，调整后大伙儿注意一下眼睛哈，调整后这个锐度上来了哈。好，那么达到这种程度啊，咱们认为合适了，那么这个画面咱们就可以对它做一个合并图像处理啊。那么同时呢，咱们还可以对它做一个比较啊，大伙儿看一下，调整前啊，整个画面这个主体人物的一个皮肤啊，与它高亮部分形成了一个较大的反差，这个光比特别大啊，给人这个右眼看就是脸上有点偏花啊，就花脸那种效果，这个产生的一种光斑啊。那么通过咱们调整之后啊，缩小了这个高亮区域的那个曝光值，同时提亮了暗部啊，使得它的这个光比啊越来越小啊，这个反差越来越小。那么原有这个高亮处的那部分这个区域啊，对这个整体这个主体人物的这个面部就形成了一种光影效果，而不是光斑效果啊，这是咱们想达到的这个主要目的。好了，那么关于如何通过 Photoshop 来对这个环境影像的这个光斑处理啊，这个小的技巧啊，咱们今天就分享到这儿，谢谢各位。